我们分享他们的故事，给我们带来这样的欢笑，带来一段比较美好的爱情。来了解下一句的基本情况吧，各位请看。我俩在一起一年半，自从他前男友又出现，我越来越觉得在他心里前男友才是第一位。我前男友跟我的感情很特殊，很多时候我只是不忍心而已。他在前男友的问题上总是瞒着我骗我，如果他真的没有别的想法，有必要这样遮遮掩掩的吗？我真的只是为了不要让他多想，他就是太敏感多疑了。我这一年多为他做了这么多，都不及他前男友的一条微信。我觉得我就是他前男友的替身，我实在受不了。有多少空白的心在今夜里跳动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小戴22岁，来自河北，是一名学生。女嘉宾小莹22岁，来自河北，也是一名学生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你好，你好。这个最害怕听到的就是钱的什么哈，这个事儿挺可怕的，对吧？其实我觉得他就是一个骗子，脚踩两只船，我感觉我很快就要被他踹了。哦呀，我的天哪！所以我今天就是想来问问他，你到底是选择跟他走，还是跟我继续在一起？不是，我怎么脚踩两只船了？你说话怎么那么难听呢？我跟你在一起刚开始也是奔着一辈子去的呀。你看你还不回答我，他马上就要跟着他前男友去上海实习了。你去上海，我去哪儿啊？你也去上海啊？那我能去吗？他前男友在那。肯定不能去啊！慢慢的啊，小伙子不要激动，女孩子也不要激动，好不好？我问问啊，你的前男友是同学？我的前男友不是同学。那是？就是我跟我前男友认识的是以前我初中的时候，然后玩游戏认识的，然后后来他就出国留学了，他出国留学以后我俩才在一起，就是从在一起然后到分手也没有见过面。但是我俩现在已经分手了，我和他之间也就是最多就是朋友的关系。对，你都没见过面。嗯，没有见过面。对啊，所以当初我听到他前任这个故事，我真的挺惊讶的。我说你们俩这感情故事，你要写出来那都是个小说，关键是这个男的对他影响还特别大。是啊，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俩在一起一年多，前一年是挺好的，可是自从半年前吧，他前男友突然出现。出现在哪儿了？出现在上海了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这就一直以来问题不断，而且最近本来我们俩这不马上实习了吗？我之前提过，我说可能去一些上海啊或者南方这些大城市，但是我现在我爸妈觉得说想让我留在北京，所以我就问他的态度，他之前也说南方北方都行，我跟你走，就最近突然就跟我说我要去上海了。哦，你这摆明着不是你跟要跟你这前男友走吗？你不能这么说啊。不是，我怎么就跟我前男友走了？我找那上海师姐是我那个朋友给我找的。怎么你哪个朋友啊？是不是就是你前男友啊？怎么就我朋友就变成我前男友了？那朋友就是朋友，前男友是前男友，你得把这两个事儿分开呀。而且当初是你说也要去南方，我才想着去一起去南方，而且上海是一个挺大的城市，我觉得那发展机会不错，然后你现在又这么多疑。是，上海是没错，我刚开始也想去，那关键现在不是你前男友他就在上海吗？那我还能让你去吗？停，他前男友在上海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这是我问他的呀。你前男友他之前联系特别频繁吗？这半年这我要不了解，还保持着密切的联络？不是密切的联络，就是我们分手以后还是可以做普通朋友的嘛，因为毕竟这么多年也是以朋友的身份相互问候。然后就他说他回国了，然后在上海工作，我那个实习也不是前男友给我找的，他就偏得多想，他就特别多疑。你不是跟我说那是前男友朋友给你找的吗？那肯定跟你前男友有关系啊。不，你们俩现在在哪个城市读书啊？在河北。你想去北京？我爸妈想让我去北京，但是我哪儿都行。你自己想去哪？我当时也是想着跟他一个城市嘛，那就去上海吧。那我肯定不能去啊。他们俩之前，为什么不能去啊？他们俩之前他在河北，那个在国外，他们俩都在一起一年多，有那么多故事。你说最近又开始联系，这去上海了一年之后，别说一年了，你一个月之后我还是不是你男朋友都说不定呢。不是，你得去死，要死也得死得明白，知道吗？作为一个男人，那我就不能让他去啊。你去啊，陪着他。那我要去了，那万一他把我甩了，那我一人在上海，我怎么办啊？那个窝囊废，你说说看，真是，
跟前男友没什么关系吧，姑娘？没有，我跟他就是普通朋友的关系。他老是你那哪是普通朋友啊？我人家他前男友他妈都来找过他啊，这都明显的把他当儿媳妇了。我要没这些东西，我能这么不让你去吗？怎么就儿媳妇了？他妈妈来找我是因为我前男友之前生病，然后就谁生病？我前男友生病。你前男友生病？啊。他妈找你干嘛？他妈就是感激我，就是照顾他来了。对，他那会儿背着我去上海照顾人一周呢。什么时候？哦，就是前男友回国了。回国以后、啊，在上海生病了。对。你从河北到了上海啊，去照顾你的前男友。嗯。你不知道？他骗我，不是我不知道，我后来问出来的。啊。他不说这事还好，一说我就生气。说。那会儿他突然跟我说家里有事儿，然后结果呢，他当时。回家之后一周之内我打电话不接，微信一句不回，都给我担心坏了。我就给他表姐打电话，我说喂表姐，这个家里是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当时表姐还挺惊讶的，说能出什么事儿，没事儿。然后回来之后我就问他，他跟我说他去了南通找他一个好闺蜜，他闺蜜在那边跟他男朋友吵架了，一哭二闹三上吊的，特别严重。后来我也不想多怀疑他嘛，我觉得也说的挺合情理的，我就相信了。结果一周之后我们俩一块去吃饭，他去上厕所手机没锁，我说我就看看吧，一看看出东西了，他去上海了。你说你这一而再再而三骗我有意思吗？那不是因为他生病挺严重的吗？行了，这你知道吗？当时这事儿过吧，不再说了。这个妈妈也来看了是吧？他妈妈看我是因为就是来感谢我。那个前男友现在身体好了吗？好了。就有一次他跟他舍友出去吃饭，然后那天我还说我跟着去，不让我去，说都是女生不方便。我说那行吧，关键是我接他他也不让。后来8点多我不放心，我就去了，结果发现他在饭店门口抱着他舍友跟那哭呢。哭啥呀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当时我问他舍友，他舍友说我也不知道，每次喝完酒都哭啊。我当时就怀疑了，我说这哭什么呀？但是看来他喝醉了，我就给他送回宿舍了。结果这倒好，路上那手机就没停，那微信一直响。我说这平时除了我能给他发这么多微信，谁还找他呀？啊！我打开一看，好嘛，前男友说啥？发的还都一大段一大段的。说啥？说什么我刚从鬼门关出来，大病初愈，然后觉得以前没珍惜他，然后觉得那么多人里面就他对他最好，说想跟他复合。嗯，哇，这我当时看完我能忍吗？我就跟他吵了一架。那我哭那不是因为我喝多了哭的吗？跟我前男友有啥关系？那谁跟你似的喝多就哭啊？那那么多喝爱喝酒的都喝完就哇哇大哭呗，那酒吧成什么样了？那前男友给我发微信我加他之后，我回的不也挺冷淡吗？就嗯哦什么的。那你不也没看见吗？我跟你说你那哭就是觉得当时他说他要挽留你，你那会儿你纠结，你不知道到底该选他还是选我，你这才哭呢。你是谁也不能说。我纠结什么了？我和他已经是过去式了。好，你老是揪这个不放。这个，好，没别的了啊，还多着呢。那关于他前男友的，我都不想说。那就别说了吧，说这玩意儿干嘛呀？就这么点事。所以我今天就是想跟他说明白的，你到底是把我当一个替代品，还是说你真的想跟我在一起？你要想跟我在一起，咱就把你前男友这东西都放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来问问姑娘啊，心里还有你前男友吗？我和他就是现在没了，就是普通朋友关系。有还是没有？就是最多就是朋友之间的问候，真的没有什么其他的关系。当时为什么分手呢？就是因为觉得不太合适吧。怎么不合适呢？也没见过面。就是不太相信他了。为什么不相信他呢？因为他说过好多次要来找我，然后他都没有来，然后我就不相信他。也就是说他病重，你去上海看他是你们第一次见面哈。还第一次见到一个这样的男人的时候什么心情呢？其实我对他也是挺同情，因为他从小家庭的关系又不太好，然后我作为就是这么多年就算作为朋友也合情合理应该去看一看他。现在你前男友是在重新追你吗？没有，没有追我。那他那天给你发那些话？他没有追我，我就把他当成就是不，你不要把他，我没说你怎么样姑娘，我只是说这个男生有没有在重新追你。他就是说过那样的话，但是我俩真的是不可能在一起了。就别撇，你就告诉我有没有在追你。追了。你这次去上海有没有他的朋友给你介绍工作？有。完了吗？所以你这诚实一点的面对，没说你怎么样嘛，对吧？年轻人你情感上你去反复这没什么，但是你跟人说清楚嘛。行了，那女生你就跟人说个再见呗。你还想跟他好吗？想。还想跟他好，那别去上海了，行吗？我没去上海，我去上海也不是因为。还去不去上海？去啊。那他怎么办？他
他，我想让他跟我一起去，因为他之前也说想去南方发展。这样吧，给你做了选择题，在上海的工作和你现男友之间，你选择谁？我觉得这工作机会挺难得的。选择工作，女生啊，下面老师的话，我希望你认真的听一听。未来的生活你还要继续啊，好多事儿你得梳理清楚，可不能这样。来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姑娘，没意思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上台来之后一直开着心理防御呢。说实话是好事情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你看我跟你第一次见面，对吧？我们对你没有恶意，我今天愿意来跟你说话是想帮助你。那个男的，你知道他不会给你幸福的，对吗？我知道你喜欢他，这很明显。为什么初恋那么美好？他是发生但没有完成，没有得到结果，所以他比正在进行中的要好很多，要美很多。你这样的姑娘，你追求的是传说中的浪漫的爱情，一个有故事的男人对你来说是有致命的杀伤力的。你会特别喜欢一个有故事的男生，但你心里非常清楚，这样的一个男生是不可能给你未来的，他不会绑死在你这一棵树上面的，至少当时你是明白的。但是我知道你忍不住，哪怕你装出很冷淡的样子，哪怕你跟他说不可能，我们不可能，我相信你肯定跟他说过这样的话，但你还是很清楚，他勾勾手指，他通过别人勾勾手指，你还是会去的。对，是，为什么？你知道吗？痛苦和浪漫是同源的，他是不是不定期的找你一下，想到了你的时候来勾你一下，想不到你的时候很久都不理你，对吗？我们把这种前男友的不定期的对你的召唤，不定期的来找你，我们把它叫做间歇性的强化。通过不定期的不可预知的来勾搭你一下，来强化你一下，或者来给你一点好处，最后使你进入一个抓狂焦虑成瘾性的不断去想别人这么一个状况。他在试图控制你，我相信这个男人试图想控制的不止你一个人。你让你男朋友跟你去上海，我相信你是在努力的自救，你想给自己加一个安全绳，你希望他能够拉住你，不要往那口井里面跳，你知道那是一口井，跳进去你就死了，你就完了。那时候初中的时候你小，你上这种当很正常，现在大学毕业了，你长得也挺好看的，没必要再上这种当，我们要有勇气去脱离。脱离肯定很痛苦，拉黑过他多少次？你告诉我。对啊，数不过来了吧，然后互相拉黑的都不知道多少次，但最后还是加过来，对吗？你看，如果那个工作真的是前男友介绍给你的，我其实真的不是很建议你过去，因为你过去之后你又会陷入在痛苦和戒断的过程之中。如果你真的觉得我现在遇到了困境，找他，这是你现在最亲的人，不管你现在对他爱有多少，这是你最亲的人，找他帮助你，他是可以救你。然后小伙子，我跟你说一句话，不要再跟他说你是不是把我当成他的替身，这个世界上没有谁可以代替谁，你永远不是任何人的替身，你和他的前男友都是那个让他产生情绪波动那个人，但是现在那个前男友让他情绪波动的更厉害，你要救他。那这个时候请你好好的用尽全力的去保护他，去把他拉出那个泥潭，不要让他跳到那个井里面去，好吗？好，说完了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啊。但是我个人认为啊，你救不了他，就是从你们两个人关系开始的时候是不健康的，你作为一个安慰的天使出现在他的身边，他那个时候又正好处于在感情的低潮期，然后呢，其实说的不好听一点，你是趁虚而入。他在没有完全整理好自己这个情商的时候，是非常容易接受新的人的。每一个女生在失恋的时候，只要身边出现一个人，哇，就觉得暖的不行了，就觉得这男的好像怎么对我这么好。可是当他走出那段情商的时候，他回过头来发现，哎，这个人跟我想要的不一样。他可能只是暂时起到那个安慰的作用，正好在那个时间点出现，你明白我说的吗？明白。然后对女孩呢，我想说的是这样的哈，
你跟你的这个前男友是在上海之前一直一面都没见过。对，所以这个男生其实是一个幻影，这次去上海才见到了真正的这个人。哦，是。那我告诉你，他之前所有的幻想和对这个男生所有种种的一些疑虑或者什么，在见到这个人这一刻全部都付诸于实现了。他现在看到了这个真实的这个人的存在，他可能更无可救药了，只是他自己不愿意承认而已。之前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可能是这个男生一直在跑，他在追，然后经过这一次这个男生生病也好或者怎么也好，总之他是过去陪了他一周，这个男生发现，哎，这姑娘还挺好的，那我再施展一下魅力吧，然后这个关系的模式就变了，变成他跑男的在追了，这个时候就要命了，女生绝对把持不住。我付出了这么多年的这个东西终于看到回应了，而你是什么？你是现实当中的那个人，那个前男友是童话里面的，他觉得童话里面的王子复活了，他对你是不舍得，不是爱。我说的你承认吗？嗯，我理解你的那种心态，就是不愿意放弃两个人，一种是你真的这么多年守候，你感觉看到曙光了，我不评判他是不是真的曙光，你们两个人真的能不能有未来，能不能有以后，你可能真的你必须要磕一次碰一次你才能知道初恋是什么滋味，但是对于他你真的没有爱，没有喜欢，只是感谢他出现在了你最需要有一个人来安慰你的日子，那这样一个好男人求你别辜负。不辜负不是说跟他继续在一起耗着他，是大大方方清清楚楚地告诉他，我不喜欢你，我不爱你，你去找适合你的女孩吧。嗯，就好聚好散就好了，好吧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谢谢沙老师啊。来听听郭老师怎么说。嗯，你真的喜欢谁？你有没有摸摸良心？就是你到底喜欢谁？除开他们分别对你的照顾之外，你觉得你喜欢谁？我觉得我喜欢前男友吧。其实你谁也不喜欢，你永远爱的是自己内心的感受。我既要那种所谓的梦幻，我又要有眼前人的呵护。其实你爱的是自己，你特别的自私。而且我几乎敢断定，你和你前男友的故事当中有你自己编排的成分，在你和你前男友的互动过程当中一定隐瞒了很多和杜撰了很多，至少我认为。而对于男生来说，你也没有那么爱他。还是那句话，我不会随机应变，你也不要乘人之危。在对方在人生低谷的时候去介入感情是最愚蠢的，把温暖和感动让他错化成了爱情。你第一次介入他的感情生活当中的时候，你的意念就是向他的前男友取而代之，你差点就成功了。我记得清清楚楚，台本当中你自己承认，你当时他说你还是跟你争吵，说了你一句话，你说我的前男友不会这么说我，你是不是说了这么一句话？哦，说了，因为他当时也说了一个特别，当一个女人把自己的前任和现任用这样的方式来进行对比的时候，充分证明你是不爱两个人，你只是爱自己。而且刚才你也说你更喜欢的是前任，但你现在偏偏要把现任带到前任那儿去，我搞不明白。但是我能够得出一点结论，就是其实你们俩谁也不爱谁，都是为了得到和被得到，仅此而已。就这样吧。我们不做纠结了，就是如果你是这样的，你的所有描述建立在有一部分说谎，这部分说谎也许涉及到你的个人隐私，比如说那一周压根儿不是因为生病，就是第一次的相见，我害怕伤害这个男生，也有这样的可能，不排除他。我们再不追这些细节，我们把这一些细节都放在那儿。我也更相信有一些人刻意的去说一些谎，你知道是个谎言，他是在做一些隐藏和保护，那我们不要把它都扒光嘛。那我们假设这个事儿就这样了，那在这个层面我特别同意陆琪老师那个分析，远离他，你呢不去做那个救赎别人的人，爱死咱也不救赎，这事儿您就知难而退吧。最后给你们的建议就是，做人不要贪婪，感情的事儿更贪婪不得。来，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今天该说的也都说了，到现在为止我真的更不相信你了。
不管我们俩待会儿会怎么选择吧，不管我们以后的关系会怎么样，我希望你能把所有的事情给我解释清楚。你陪在我身边我真的挺感激你的，我其实也是挺喜欢你的，然后和你在一起我也真的挺开心的。如果对我的喜欢你还是考虑考虑再说吧，我也在问问我自己的心到底该怎么去选择。好吧，我们俩一会儿都好好想一想。那就先冷静一下吧都。但是我对你的真的是有感情了，我以后也会把这个问题改掉，从此再也不联系了。我还是希望能够跟你在一起。好，时间到啊。哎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这个姑娘的一些疑点很浓，我愿意把她想象的是那七天也就是一个一次见面一次浪漫。来来来，请关门。哎，到最后两个人还是没有说出自己的心里话，看结果的时候到了，请开门。来姑娘，来来来来来，先把自己的伤疗好，感情的伤好好聊好吗？好，谢谢你啊。谢谢。来请回啊，请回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京云 APP 了解更多的新闻资讯。接下来有请涂磊老师进入到京云中央厨房，让我们一起进入到易贝诗爱情保鲜。